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包民。今天我们要说的话题是美国前高官怂恿日本协防台湾。2021年6月3号，《南华早报》报道，美国前副国务安全顾问马特·波廷格与特朗普政府的一些旧臣开了一个会。在小组讨论的时候，这位特朗普政府对华强硬政策的主要设计师表示，如果中国大陆武力统一台湾，日本政府一定会发兵干涉。这个波廷格凭什么认为日本作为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战败国，有胆量挑战联合国安理会的常任理事国的国家统一大业呢？他说是日本首先建议美国、印度、日本和澳大利亚建立四方联盟，形成对中国的军事威慑。波廷格透露说，四方联盟可不是特朗普上台之后才出现的想法，是安倍晋三在2006年和2007年首次担任首相期间提出来的。波廷格说，美国右翼有意识地采纳了它，并且加以了改变。在现场倾听波廷格这番陈词的，还有美国的前国务卿蓬佩奥、前国家安全顾问奥布莱恩。看起来这就是一群政坛失败的美国反华分子在蠢蠢欲动而已。美国一直担心中国的崛起，这是路人皆知的现实。但是波廷格凭什么认为日本有胆量和中国动武呢？按照他的说法，日本军方有句话台湾的防卫就是日本的防卫。我认为日本会相应的采取行动。我们不排除部分日本自卫队的军人有胆量和中国打仗，但是二战结束以后，自卫队组建以来，这一支自称专守防卫的武装力量其实并不拥有大规模海外干涉的能力。日本海上自卫队一直是美国海军的西太平洋的反潜分包商。最近的一些年总算多了一个西太平洋反导前哨站的业务。日本的空中自卫队多年来是忙着给苏联的轰炸机拍照，最近的拍摄对象又增加了解放军空军和海军航空兵。陆上自卫队多年来一直准备着抵抗苏联的两栖登陆，冷战结束以后就完全找不到自己的定位了。如果日本自卫队真的有心帮台湾顽抗统一进程，那么至少要做几件事儿。哪几件事呢？第一是要组织足够多的地面部队，特别是步兵分队，准备到台湾打巷战。第二是把海上自卫队的水面舰艇、潜艇部队改造成一支功能完备的大海战力量。第三是大规模的增强空战和防空力量，准备部署到台湾来抵抗解放军的空袭和空降。日本做了这其中的哪一件呢？一件都没有。相反，日本战斗力最强、最具挑衅性的强力机构海上保安厅，最近几年在中国海警的强力打击之下是变得越来越胆小了。不但驱赶中国渔船的事情越来越少，当中国海警驱赶非法入境的日本渔船和不明身份的日本船只的时候，日本海上保安厅往往会选择躲在一边观看。据说其中的原因是中国新一代的海警船吨位更大，速度更快，日本撞不赢也逃不掉，只能选择缩头不出了。在所谓反华四方当中，军事实力最强的当然是美国。如果需要有什么人挑头和中国开战，那非美国莫属。然而在要不要协防台湾这个问题上，美国军方和政府之间不敢说一句痛快话。那么无论日本、印度还是澳大利亚，哪个会去出头当这个出头鸟呢？这样的局面当然会让美国的反华势力感到极度的不满。波廷格作为特朗普团队的一员，坚定的反华分子，用这样的表态来怂恿日本自卫队，不过是希望日本去当马前卒而已。那么日本政府会不会上当呢？从目前情况看，日本军政高层似乎还没那么傻，虽然嘴上喊得很响，手里也在开展一些针对性的装备研制、部队的编制工作，但并没有做出任何直接挑衅中国的军事部署，更没有尝试着增援部队派到台湾去。好，这期话题就说到这儿，下期节目再见。